世界文化遗产嘉峪关是中国明代万里长城的西端起点，有天下第一雄关的美誉。长期以来，嘉峪关关城面临着风蚀、风化等自然威胁和生产生活建设等人为因素的影响。近日，甘肃嘉峪关丝路长城文化研究院丝绸之路文化研究所所长张斌接受记者采访时介绍，天下第一雄关嘉峪关已由抢救性保护逐步转向预防性保护为主，采取遗产监测和日常保养维护相结合的方式，共同呵护文物本体及其载体，留住历史的原貌，并通过多种途径让文物活态迎客。应该是从关城建成以后呢，就开始在这个历史上有三次比较大规模的修缮。第一次呢，就是在乾隆年间，乾隆41年到乾隆56年、57年，对它进行过一次大规模的修缮。第二次呢，就是新中国建成立以后呢，就是在1986年到89年进行过一次修缮。再一次呢，就是我们就2012年到2016年进行的一次全面的保护修缮。这些保护修缮呢，主要是对这个关城的这些古建筑的木结构进行修缮，有彩绘，包括城墙的修缮。在这个几百年来以后呢，受我们西北地区这种自然因素的影响，它出现一些木结构早朽啊，有彩化脱落，城墙这个缩减、裂隙，完了这一些病害呢，直接威胁到了这个关城本体的安全。除了对土遗址的维护，嘉峪关关城还加入了风速仪、悬挂式侧斜仪、三维扫描等科技手段。通过一系列技术监测，创建风险监测、综合预报、提前预警、及时处理的遗产保护管理工作模式。张斌介绍，有些监测设备悬挂于关城建筑之上，有些设备则是隐藏安装进了墙体之内，对关城进行全天候把脉问诊。这是对他那时候进行的一个航补，航补完以后他就特别结实，他阻止了日雪的水分进去，对墙质进行进一步的透视。另外呢，它的这个夯不起来以后，对城墙有一个支撑。这个白点点在咱们在导游给游客讲解的时候，说是我们在城墙夯制的过程中里面加了糯米汁，它由于这个白点呢就是糯米，所以它就拿手中来抠，一抠以后，我们上面这个保护层就抠坏了。抠坏以后呢，咱们是下入进水以后，到这日潮湿，墙里面的这个盐分水分脱水以后，它就形成新的水间面。经过长期的保护修缮，昔日斑驳裂痕、随处可见的城墙伤口愈合了，600多年的古老关城雄姿再现，也让嘉峪关成为了吸引海内外游客体验古老丝绸之路的必经之地。比如说我们的看到的古建筑，我们对它的屋面瓦件、窗棂格栅、木结构的一些柱子都对它进行了保护修缮，主要是采用最小干热、原工热、原材料的方式进行修缮的。你比如说用的竹雪、面粉、桐油、砖灰这些材料来做的，做上一次以后呢，它比较坚固，也适合于我们这边的气候条件，它的保存就是时间上会长久一点。目前嘉峪关市已对嘉峪关关城和境内43.6公里的长城实施了抢救性保护修缮，解决了长期危及文物本体安全的病害因素。经过修葺的嘉峪关仍可见当年雄险的边关气势，灯光远眺，壮美的塞上风光尽收眼底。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